来一场 City Walk， 捕捉东莞龙年的喜悦，换种方式认识东莞。听说龙舟第一景在万家，这里有着悠久的龙舟文化。启龙广场，游龙大街，我想一定有关于龙的故事。哎，这个龙头好哎！哦，这个挺有意思，打包。老板走了。哎呦，我终于找到你老爸了，对不对？开心吧？他这个还没结束。哎，师傅 ，Hello， 哎，师傅你好。最近我在寻找龙啊。我们这里是做龙头的，这就是我们珠三角最常见到的一个款式。他们三个是一样的，对，他们是三兄弟来的，所以他那种机器很容易可以做出来吧？我们不是机器做的，因为龙的眼神啊，还有笑容，都是你的刀法去决定的。传统的龙头制作要经历雕刻、打磨、上色等几十道工艺。哇，我这就是点击制笔。对，没错。小心！每一道程序都考验着制作者的耐心、细心和匠心。其实也有很多外国人对龙的传说挺有兴趣的。我们中国人其实就是龙的传人，对，我们年轻一辈要去传承我们祖宗留下来的优秀文化。我们的大头狗做好了，现在我们要放在哪里？走，跟我来。Let's go！ 我们终于到了，怎么穿？直接拖过去啊？拖过去，对。哦，好，我们的龙舟终于安装好了，怎么样？看看帅不帅？帅不帅？帅！我们就是2024年的冠军，信不信？